大家好，我是田园。粉丝蒸扇贝很多人都知道，很简单，但是今天重点是分享怎么样去掉那种腥味，又能吃到鲜香的味道。首先把扇贝前前后后刷洗干净哈，我今天有6只扇贝，外面的壳都洗干净以后，阿婆的做法就是像对半切开，有时候呢，你洗好要稍微放一下，它会张开，那样就很好切了。如果没有张开是这样，在这个地方啊，先下去，稍微撬一下就进去了。稍微小心不要刮到。不会，好。可以了，现在要去洗，把这些黑黑的肚拿掉，要扔掉，洗干净一下，它会有腥味的，要把这些洗掉，这些肚啊，你的脏东西一定要拿干净啊，不然影响我们口感。所以有的时候比较新鲜的，有时候会在土啊就会比较多，就是黑的这部分拿掉，这个有的人还吃呢。有一个红红的，如果或者有的是白色的，如果你要吃这个的话，你必须把它切开来，里面有脏东西，要给它洗掉啊。我不吃就整个拔掉。清洗干净以后，把它刮下来，把这个肉刮下来。就重点是这个地方，它有一个扇贝最大的一个吃的就是这里，给它刮下来。好。把上下两片都刮出来之后，不怕腥的，这样子就可以开始蒸了。怕腥的朋友，这时候加1/2小匙的盐进去，用手抓它，洗一洗，它会把那些土腥味会洗掉更多。就看个人哈，像我们不怕腥的就可以直接弄，因为它会有这种黏黏的东西吐出来。不习惯吃的人还是要把它洗干净。现在给它洗干净。这个我们不会这样吃的，我自己应该，但是就是怕腥的人这样处理一下会好很多。给它洗干净就好了。这样洗干净就好了。好，我们把这个放回去，这样就洗干净了啊，很清爽。但注意一下，水分最好要控干，或者用厨房纸擦干。对了，在洗扇贝之前呢，我们先要把这个龙口粉丝酱1小指哈，给它泡软。大约需要泡20分钟会比较好一点，就是要让粉丝变得软下来，这样一会儿才能蒸透。切断，剪断吧，剪断。好，剪成小粉丝哈，把粉丝放在上面，1小捆就够了。这个是蒜末啊，蒜末可以爱吃蒜的多放一点。这个蒜蓉就是靠蒜末了，我至少这里面有2个半 tablespoon， 姜也来一点，味道会提香。姜末也来一点，姜末是1小匙就够了。然后这个小米辣，不吃辣的用其他的红色的灯笼椒来代替。东西呢都给它混起来，
拿去炒一下，要油里面先炒一下，来。好，先煸香，然后是小米辣跟姜末。炒出香就行了，超级香。哦，好，现在把蒜蓉舀出来，放在粉丝上面，尽量把油都留在锅里哈，来炒菜呀，做别的用。因为我们一会儿还要浇油，所以这时候不要带出太多的油。我已经把蒸锅的水烧开了哈。好，大火蒸5分钟。这里的提醒是：一是不要蒸过头，另外呢火力要最大。另外放这个扇贝肉的时候一定要放均匀啊，否则的话有的多有的少，蒸出来的就成熟时间就不一样。现在把它取出来，如果里面有很多水，说明我们之前呢水分没有处理干净，另外可能火力不够大，那我们要把里面的水先倒掉，或者另作他用吧，然后再加蒸鱼豉油小半勺就可以了。好，现在准备滚热的油哈，要轻微冒烟的那个感觉。趁这个时间，我们在扇贝上撒一些绿色的葱花，这样子红的、绿的、白的，特别好看。蒸鱼豉油一定要有这个椒，你知道吗？没椒它那个味道出不来，一定要热油椒。一气呵成，非常的香。那这道菜呢，建议要趁热吃哈，如果凉透了，还是会有一点腥味。哇，香啊！先尝一下，连扇贝，连那个连粉丝、蒜末，好吃。这有点清蒸鱼的感觉，很鲜嫩，是吧？粉丝会熟哈，5分钟。会熟，但是粉丝一定要泡软，要泡到软才行。加上这蒜末跟这个小米辣，必须要这样的味道符合，是吧？好吃哈。